間啦。彩虹村同埋彩霞村、彩德村、彩福村同埋我哋嘅彩輝村同埋我哋後邊嘅所有朋友，感謝星空夢愛。破費咯！哇哦，漂亮，打得漂亮。Hello。如果刚才你冲好了的话，起来打应该会打得赢。因为你躺着哈，就是这一局你躺着不赢。如果你是站着起来打，肯定会赢。你大哥应该睡着了。你是躺在那个沐浴缸那里，所以跟大哥打睡着。力气不够，所以就这一局就赶不上。等下我们下一局要拿它好吗？升級了。要拿它。Hello， 开麦了吗？什么？开了。那你就来吧，来展示吧。那唱首歌是吗？都可以，提拔20个灯旗或者唱歌都可以。唱首歌，唱首武汉。可以，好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哇，好。叫无名哥帮忙守个塔，都叫不動。誰曾流落去，到那荒島身心，縱使天馬可放任，也該分清苦與甘。誰人被困，喪失記起真心，那天肩背起責任。又可分清假與真，情討厭每次得失，留在記憶裏無人問，為何夢碎了要失去它當路真？就算當天傷了心，我知我亦是無恨，我的青春請放心，成就了身軀沒遺憾。就算得不到你心，你知我亦是無恨，有一種撇恨，無恨。歡迎平步青雲，唱一段可以了嗎？哦，可以可以。哎，你是哪裡的？我啊媽。你是廣東的？是你大哥。你說我還是你大哥？小小啊，你啊。哦，我是廣西的。哦，廣西哦，我忘記了，我以為你是中山。廣西。好嘞，我是在中山啊。哦，在中山。好吧，我們先撤啦。拜拜。好的，拜拜，祝你。好。東莞人啊，東莞人啊，再次感謝我哋嘅彩雲村、彩虹村、彩德村、彩輝村同埋彩霞村嘅呢位精彩嘅吓，精彩嘅呢位彩虹村。哎呀，講下，我覺得我都暈晒啦吓，暈晒啦。Hello， 填詞人嚟㗎你識填詞㗎？可幫我作首歌啊！可唔可以幫我作首歌啊？幫我填詞啊！